大家好，我是 Eric， 来 TVCMALL 13年多的，负责网站流量增长和运营板块。企业的一个氛围就是非常开放和包容，每个人为了达成业绩就是艰苦奋斗，在整个过程中非常有成就感。我从最开始的一个英文编辑，然后成长为一个十几个团队的负责人。第二个，生活上就是也成立了自己的小家庭，然后有两个非常可爱的一个小朋友。最大的挑战是角色的转变，就是依靠自己去拿结果，转变为通过他人去完成任务。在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，自己去思索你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，同时也会去请教上级和周边的同事。第二个就是自己会去主动去学习，就是相关的管理这块的一个系统的一个课程，同时也会去看行业的一个大咖的一个分享。